大爷啊，你看我这是什么？这个挂板擦玉米的。哦，挂玉米的。哎，一看你就认识。哎，我给你装一点装光景哈。啊，行。完了，完了，关了火呀。这就关了。完了。哦，我就关去哈。好的。关玉米的，来，关玉米的。把撒进去啊？那我撒进去，接它。咱别关墙，啊，不关了。这能扎进去吗？扎进去了，看到。哟，扎偏了。哪偏了？哪偏了？大爷就笑了。哟，还有法？不是法9,800，那法不管是这法。哦，9,800有法了。哎，这不高兴吗？哈。哦。打当尿。这能用吗？那我特火呀，能用。哎，没事，就是上哪找玉米？上面有玉米，拿玉米试。哎，给磨吧，还磨来着。磨风快，风快，风快，咱试试。咱也风快试试。你风快立住收入不？这磨完还能再用50年吧，大爷？那磨完50年没得事。好。好吗，大爷？咱走玉米，试试呗。拿玉米去。哦，再撒一下，把它撒紧是吧？哎，这个角度对吗，大爷？那对哦，可不行。你那话的玉米得瞧瞧吧，得外头瞧瞧搁这个大爷，这有玉米哈。来，给他。还试试吧，大爷。试试看。哎，行啊，行，行不好？行。那太快了哈。哟，哎哈。好。现在年轻人都不会用了。对吧？那不行吗？好，得刮着锅。多好下，咱一铺的干净下啊。看好铺了吧哈。这样用的是吧？哎，你看这刮着锅，一着锅都刮完不当，一拧就完了。干净的哈。哎，你们都刮一下，看哈。啊，不好了，太光了。哦，回家我刮玉米去了。10年8年不会，10年8年不会哈。，20年不会，20年不会。哎，你试试。好，好了啊，大爷。好，我走了哈。好，走。好的。太快了。一天能刮千把斤啊？哎，千把斤。哦，好的。